大会报告，大会报告。众所期待的2017高雄灯会水上剧场花火秀即将开始。在这最重要的时刻，让我们调整观赏的位置，最期待的心情，用最热烈的声音，让我邀请现场的民众们跟着我一起倒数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。